欢迎收看家建器官访谈节目，我是主持人 Sarah。 那今天呢，我们邀请到了温鼎贷款总裁 Elvis 许佳琪来到我们节目现场。 Elvis 已经连续多年获得加拿大最优贷款经纪 CMA， 也多年稳居 BC 省和大温贷款经纪第一名，是加拿大整个华人贷款经纪的领军人物。大家好，我是 Elvis， 很高兴和大家见面。就在最近啊，加拿大统计局呢公布了最新的人口普查数据，移民数量占到了总人口的四分之一。还有一个现象值得我们大家关注，就是华人移民的人口结构呢也有了很大的变化，太空家庭是越来越少，更多的家庭更愿意全家扎根在加拿大。从香港过来的移民也有同样的趋势。 Elvis， 你就是来自于香港，是不是感同身受呢？是的，我记得我2005年移民的时候，很多香港人已经回流了。我听他们说，就是97年以前他们决定过来，后来觉得香港也挺稳定的，又回去了。因为他们当时面临一个问题，就是香港赚钱的机会比这边好太多了。所以他们当时就是有一种叫太空人，就是香港人发明的，我不记得是不是。就是他们就是可能是配偶其中一个在这边，通常是太太，然后小孩也在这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在香港打工赚钱来养着这边的生活。因为他们很多时候来到这边发现，诶，这边没有机会啊。对，这边所以他们就很快就回去了啊。所以这波我特别这一两年香港人过来，他们的心态就很不一样。他们很多都是把香港的房卖掉，然后真的是全家来到这边。我有好几个客户都是40来岁，然后一家几口人来到这边，再是太空人了，都不叫太空人，就落地了。然后有些问他们想做什么，他们都是很迷茫，有些也很迷茫，有些就是很实实在在的去打工了，在 Uber 或者在做个 part time， 他们都是会真的去找工作，很踏踏实实落地到这边。对，当然对他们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落差，就比起他们在原来香港的工作，但是因为他们已经是铁了心定居在这里，所以他们也是希望能在这边有一个谋生的一个生活啊，再赚或者赚点钱啊，这样的。那您分析的这种现状啊，也确实是挺明显的啊。对。而且从97年的香港的那一波和现在的香港人的这个家庭的这个类型啊，然后还是有一些很大的区别的。那我看了一个最近的一个数据啊，就是2022年啊，香港移民加拿大的人数呢大幅增加，和疫情前相比啊，香港永久居留权的登陆人数增加了 50%， 学签和工签申请增加了4倍。 Elvis， 你认为这背后是什么原因？是不是因为政策上的利好，还是加拿大的房价降下来了呢？我觉得最主要是它原住地一个环境的变化啊。就是很多人愿意离开自己的国家或者是城市来到一个陌生的地方，很大原因是他希望寻找一个更好的生活啊。可能好的定义大家都不一样，但是对于很多人来说比如说生活的自由啊，一个没有那么大压力的环境啊，或者小孩的教育啊，这些在加拿大你都可以找得到啊。大家来到，包括我自己刚来的时候，就是面临一个问题，就是怎么样去赚取生活的那个生存怎么生存下来啊。所以因为毕竟温哥华特别这个城市是生活成本很高的一个地方啊，现在通胀又高，然后又加息啊，所以现在很多人他们也是比较富裕的人，他们也会面临一个压力，就是我的钱会越用越少的啊。所以现在他们都会更多去想怎么去保值这个财富啊。因为我们以前跟比如香港或国内的人聊天，他们都会问我们这边的回报率啊，他们很喜欢问就是回报率这个字。要一般我们说8到10是一个比较稳定比较正常的回报的时候，他们都会有一种感觉，就是哇，比我们在国内或者是香港赚钱的回报差太远了。我们国内赚生意很多都是翻一番的啊。对，而且特别是疫情期间，我觉得好像这边的通胀率会更高一些啊。对，通胀会更高。更主要就是以前他们在国内或者是香港
赚钱是比较容易的，嗯，但是疫情这几年确实改变了有很多事情，包括经济环境。嗯，现在很多国内的人也会说国内赚钱太难了，他们觉得很多都是做餐饮的，或者做总之被疫情影响很大的一种生意的时候，他们都面临一个亏损啊，不要说赚钱的这亏损的情况。嗯，所以慢慢他意识到，如果我不能够在国内赚钱或者在香港赚钱能供养我这边的话，那不如我在这边找一个老老实实扎根，对，找一个好的投资或者是保值或者是一个生意来做的话，是是是，对，可能更实际一点。对，全家扎根加拿大，扎根温哥华，其实是一个很可喜的现象。这样其实对于家庭来说也是比较稳定，嗯，尤其是对于孩子来说，是他们的成长。不过现在有一个现实的情况要摆在大家面前，就是本地的生活成本特别高。一方面的通胀居高不下，另一方面由于加拿大这个央行持续加息，很多买房人的月供啊是越来越高。嗯，如何让财富保值增值啊，让财富雪球啊在我们加拿大本地呢越滚越大，成为现在移民家庭的首要的挑战。 Elvis， 你有什么样的看法吗？对，其实这个也是我们每个人会面对的一个很正常的问题。嗯，因为如果你在这边，说实话，如果你是打个工的话，确实基本上很难去维持一个比较好的生活质量。嗯啊，那如果你在国内或者原住地已经积累一些财富的话，其实我自己话，我可以我的客户，我们都是寻找一些比较好还有稳定的回报，特别在房地产市场里面啊。好像我之前在节目讲过啊，比如说借钱呢，或者是房地产开发一些土地的投资，可能回报说8-10，或者8-10或者更高的回报，这个都是我们是非常能够实现的一个目标。嗯，主要是在这边的投资基本上都是受到监管的，对吧？对对对。而且呢，投资8%-10%其实也比较稳健。对对对，当然我也听过一些客人讲说他可以做什么什么赚翻倍啊，或者是50%。当然那些你要高风险高投高回报，对，首先它是不是一个真正的一个投资还是投机啊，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毕竟很多国内的人或香港的来到这边不太熟，很容易被骗啊。所以我可以跟你讲，在加拿大你是想爆发的那种可能性是很低的。嗯，所以我们都是很习惯是一个说长期稳定的一个回报，然后也不需要说太累去经营然后有些客人他们都说我有个几百万，能不能如果拿个10%回报，其实我一年生活费就有了。嗯，我也不想搞那么多啊，我也想享受这边的生活，陪陪小孩，或者是自己去游乐一下，这些都是很正常的。因为毕竟他们在自己住的地方都努力了很多年了，也累积了一些财富啊。嗯，我觉得他们的想法也是非常正常的，正常和，啊，对，合理的啊，合理的。 对， 对。那这两天呢，我看网上有一个大的讨论，说是在温哥华一个4口之家想要维持日常的生活呢，究竟需要多大的一个开销啊。很多网友都说，如果算上房贷、车贷、地税、手机费、水电网费啊、油费、物业费、生活费等等这些啊，每个月至少要花掉6000加币，还不能加上额外的娱乐活动。Elvis，你觉得网友算的这笔账是不是合理啊？每个月的开销需要这么多吗？啊，绝对需要那么多。6000都少的了是吧？对，每个人都不一样哈，有些人供个房都6000了啊。但6000如果你一年就72000了啊，72000这个是税后的一个收入啊，那税前的收入可能要达到120000差不多，你才能够有这个6000去花的啊。嗯，所以对很多人来说，赚到100000以上的工作在这边没有很多啊，加拿大一个中位数啊，工资中位数大概在50000左右啊，所以你可以想象，如果你只是赚这个中位数的话，你是怎么可以在这边
生活或生存下去。而且我也据我了解，很多的本地人，他们确实是信用卡，用信用卡来过，然后今天月光族对吧？对，月光族肯定是你要如果说是五万的这个年收入，确实是基本上没有办法满足这个家庭的这个开支。嗯，手头越来越紧，而且现在很多人面临的问题就是说房地产市场比较低迷啊，股市呢这个债市啊又是波动特别大，很多人都很关心如何稳中求增，比如说200万的财富每年有10万到20万的收益啊，能保证原本的生活质量，你觉得这样的收益能实现吗？啊，绝对能实现的，因为我刚才说我们现在包括我自己啊也会有一些客人需要借钱啊，周转又好，买房又好，可能是有个楼化要成交又好，他们都需要做一些短期的贷款啊。那我们一般都会了解客人的情况，也会推荐给一些客户啊。如果他们啊觉得这根据我们的分析之后也是安全的，客人也认同的话，他们都很乐意把这个钱借出去啊。比如说200万，我就刚才说现在一般这种啊。就过度贷款或短期贷款的回报大概是10%左右，一年就是20万了。那这个回报是非常合理，而且是相对稳健的，因为本身对方是有一个房子抵押，然后所有的过程也是透过律师去办理钱也是直接打到律师那边所以整个手续也是免费的对客人来说也是房子的产权也有了，然后对于房子的那个估值报告我们也都会提供所以对很多客人来说，他们只需要每个月存那个利息的支票那基本上他们就没什么要做的所以对很多客人来说，这个可能比你买房然后你要去收租金然后要管租客要怕租客不交房租还破坏你的房子，可能这个回报10%可能更划算一点。那其实还有一块就是理财对吧？理财，那这就是说如果有没有风险呢这些？那首先我想说所有的投资肯定都有风险，只不过高跟低你说买房有没有风险？当然有了否则我们那个时候香港有没有说叫负资产这个概念对买房也会有亏损的情况但是我们现在做的这种所谓借款或抵押贷款最大的风险可以说是温哥华房市的波动因为一般我们做这种抵押贷款它的比例是不会超过75%或者65%那你就要想你对于温哥华的市场有没有信心，如果你觉得这个房价还能跌25%或35%的话，那这个就是风险。但我们在温哥华很多年，我们看到温哥华的房市跌到20%，基本上它就没有再没办法再往下走的那种情况而且它反弹都是非常快的，你看2003年然后2020年，对，就是它降很快，然后很快就上去了，然后上去它就上一段时间，有点像美国的股票市场一样但是整体的还是一个上升趋势对，因为如果你觉得借钱是有风险的话，那你买房也是一样，因为你买房出租，你买这个房如果也是跌30%，那你也是面临同一个亏损对，而且你是吗？你如果挺不过你想要卖的那个时候，这个市场不好的时候，还真的挺麻烦的。对啊，因为现在很多人他们的房贷啊基本上因为加息嘛，加到加上物业管理费，基本上你是抵不过你的租金的。对，我都上期说了，如果你有30万，你可以买个公寓投资，对吗？我就算你借65%，大概你能买个80万的房子这个50万，你的月供大概是3000，加上管理费，对吗？那你的租金基本上就是差不多抵，全抵了。有可能还会你自己还要贴钱。对，贴一点点钱，贴钱呢就不算资产了，就是负债了。对，那基本上你这个投资就是零回报了，对对吗？如果你房子，我就当你升值5%，那你80万的房子一年后就变成82万82万，那你还要扣除一些84万84万对的费用。那你买房的时候80万的购户税就是2万了，你经纪费如果你卖掉一年后，那你也是3%了，那就2万多，差在4万多了。
你就四万的升值就没了。对对对，所以你一年的投资是零。但是回到借钱，如果你拿三十万去借钱，你一年拿10%就是三万啊，那就是稳稳的三万啊。那说到投资啊，您刚刚也讲了非常多的这个项目啊，而且也给我们了非常大的一个信心。嗯，其实很多时候我们自己想要去认知层面的这种地产类的投资，如果说我们把意识，我们自己的意识改变，思维方式改变，可能我们是稳赚而不赔的。之前很多新移民呢都喜欢投资房地产啊，这些房子呢升值呢来实现这个财富的升值。但是现在呢这个阶段啊，这条路买房子投资的这条路是不是走不通了呢？对，传统的那个买卖房地产炒房或者短期持有的这种红利已经过去了，因为土地的价值已经涨得非常多了。但其实投资房地产远不止这个买房卖房，还有很多的投资方式的。就之前的节目我也讲过，就是比如商业的房地产投资啦，抵押贷款啦，还有一个我非常推荐的房地产开发。上次您也说的这些啊，确实是让我们大家也是耳目一新。你能多举一些现实的案例吗？告诉大家如何运用这些新的地产投资方式，对于大家来说也是非常实用的。对对对，就举个例吧。我有个客人，都是他买了一个土地哈，他是可以开发的。其实他这个土地买的时间是2021年，就是疫情刚开始后的时候啊。对，就其实也开始了一段时间的疫情。那当时候买的价钱是170多万嘛。那其实到现在市场很差的时候他现在这个市场价大概可以卖到220万。嗯，其实也是赚了一年半的时间。嗯嗯，但是他那个，因为他那个土地的价值没有太大的影响，因为他是有一个开发的潜力。哦，所以他做这个房地产投资，它本身就是你一定要有这个可以开发这个土地升值的这种土地你才能够很安全的很比较高的这个回报。嗯，那他的那块地是你认为有哪一些开发的潜力呢？他这个地本身是可以分割成四个房子。哦，可以分割四个房子。对对对。这个可以就是rezoning 吗？他已经可以 rezoning 了。哦哦，当然这个是需要专业的人去分析，不是随便说任何一块地都能说分割的啊。嗯，因为我看到今年这个经济分享的有个客人买了一个 Lenny 的房子，也是一很大片的一块地啊，但是那块地是不能分割的。他是三月份成交的，当时候的价钱是280。那兰里280万应该很大的地，很大很大的地。嗯，但也是那个时候也是一个高点，他11月卖了190万。哦，这样，那他就血亏了90万。那他为什么这么着撑不住啊？哦，因为月供增加了那么多。有一些我认识的客人，他也是有一个投机的心态，就觉得我炒地，我可能两三个月我就可以赚个10万20万这样的想法去投这种房子的。那哪想到三月后面就逆转那个市场，那最后他就11月就又卖了。哎呀，三月份买10月份卖，然后还赔钱，赔了90万。对，那是一个很大的教训呢。白折腾了。对，很大的教训。因为他这种土地是没有防守，其实对于他这种案子的话，如果找到你们，你们可以给他做一下贷款，解决一下短期的这个资金流动的问题。当然可以，也可以，也可以。但是我觉得对于他来说，这个土地持有的价值就没有了。他那个地不是很大吗？对，但是他只能盖一个房子，只能盖一个房子。对，可能做，他可能可以盖个很好的豪宅，甚至说建一个农庄，很多人喜欢那种农庄嘛。对对。但是问题是，你得有这种人愿意花这个钱去帮你经营管理，帮你增值。对啊，那很多人连这个钱都没有的时候，那你找人去接那个盘的话，找不到了。找到是找到，刚才就找到190万嘛。啊，有人其实愿意找，不是借这个东西。这个人看来还是赚了，赚大了。对，可能他下一个人就赚了，但是问题是，我们还是看防守，看得很重要，防守性。嗯，因为我太多例子，就是客人投资，包括2016年的时候投资一些豪宅，在 Point Grey，我很记得，300多万开价，抢到400多万抢回来。
他就加了100万抢了那个房，其实那个房就是33x120的标准地，嗯，一个破房子，300万，那现在350万抢的450万，450万，那多增加了100万，那怎么样能够把这100万赚回来？这个估计现在应该是跌了。他最后是被拍卖了，啊，哦，还被拍卖了，因为他撑不起房贷了，啊，卖的是应该280万不到，也是血亏100多万。那这样的老板实际上他们应该也有一定的资金实力吧，只是说在这个项目上有些人有是比较幸运，有些人没有就是没有，啊，还是被拍卖，那就等于这么一个项目倾家荡产了。对，所以房地产投资是，嗯，你说有没有风险，非常很残酷的，有没有风险是有风险的，对，啊，很残酷，所以，嗯，风险管理是很重要，专业也是很重要，确实是。所以这一期节目呢Elvis 也是给我们大家很多的告诫啊，一定在投资市场上也擦亮眼睛，确实并不是像我们想象这么温和，这个投资地产确实也是像打一场战争一样。嗯，是我们需要去，真的是需要很用心的去挑选才行，然后有专家的带领，专业人士的指导啊，非常感谢 Elvis 用最鲜活的案例呢给大家讲解了如何实现财富增值，如何更好的在加拿大扎根生活。如果大家有更多的问题想要了解啊，欢迎拨打屏幕下方的电话，或者是扫码填写提交咨询表，会有专业人员为你解答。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下期再会。